饮料越喝越漂亮，这么好的事你知道吗？加入玻尿酸，满满的料，喝完这一杯就变得跟美森一样可爱了吗？太刚好，哎嘿，美森，今天来到嘉义走走哦，朋友说要带我来喝一家越喝越美丽的饮料店。今天我们来到国王来了皇家红茶，他们家使用蔗糖制作饮料，甜蜜无负担哦。今天梅森点了爱丽丝之吻、皇家鲜果绿茶、樱花柠檬青冻饮，分别含有铁红素、玻尿酸和膳食纤维哦。相信听到这里的女孩们都很有兴趣了吧？老板是希望在这个大家几乎都天天喝饮料的时代里，让各位也能同时补充美丽哦，让饮料变得更不平凡。看你们想要加入茶冻还是野果增加口感，在国王来了都能满足你们。他们家的饮料甜度喝起来非常的舒服，蔗糖就是比较不死甜哦。如果想要来点清爽的莓果气泡饮，你们怎么能放过呢？